上次你给七七上课的时候，要以欧陆棒鸡为怀，这我已经谈了啊，我已经谈了，就是回家照照镜子，发心起愿。你比如说看别人摔倒了，嘿，没摔死你记下来。你说，当我看到别人摔倒了，怎么没摔死你？是吧？哎，等下一次我看到别人摔倒了，是吧？哟，他摔倒了，哈哈。然后呢，再下一次，哎呦，看他摔倒，哎呦，我心里一紧，很同情。再下一次看别人摔倒了，我不由自主一个箭步冲上去。你就看一下你的心路历程，是吧？从一个阴寒恶毒的人变成一个温暖的人，最后变成一个帮助别人的人，或者在帮助别人以后，是吧？事了拂衣去，是吧？深藏功与名。你就想想这句话，那个人的精气神状态有多高？面对自己啊，面对自己，碰到病人来了，都来给我送钱了，是吧？哎呦，这个人怎么难受成这样？哎呀，我能帮他。哎，我怎么用最短的时间、最快、最省钱的方法帮他，是吧？你看你的心态，你不同的心态，你那个屋、你那个诊室。气场就不一样，是吧？这个鬼神不可欺，我就告诉你，每个人的病人身体上都有鬼，那鬼就知道你的分量，鬼就知道怎么弄你，鬼就知道我是跑呢，还是待一会儿呢，还是再试试呢。鬼神不可欺，自个儿也不可欺。其实这个事儿别骗自己啊。